个人玩的all in，是的，对吧？只是被对面在前期在下半图打起来了，不得不继续这么打下去，然后导致了一直打，然后因为第一波亏了嘛，然后4分钟龙潭那波又亏了嘛，所以就越打越着急，越打越着急。现在艾斯教练肯定是希望他们能够沉下心来，因为在败者组的比赛你没有容错的，你大场输了你就淘汰了。来看一下这一局比赛的 BP， 在蓝色方的广州 TTG， 红色方南东 Hero 究竟双方没有换边，搬掉了鲁班纳斯和曹操，而 Hero 的话这个盾山放出来了。他把盾山放给 TTG 的原因，主要是因为 TTG 在这个赛季的盾山7把只赢了2把。胜率比较低，那这把差不多是盾山和苏烈的局了。Hero 的盾山是胜率很高的，但是 TTG 可不能这个盾山放给 Hero 的盾山在这个赛季是8把，赢了7把，只输了1局。折中他拿吃叉都能配，既可以配苏烈，也可以配盾山。因为 Hero 这边没有了all in，所以他拿吃叉过来跟 Hero 的盾山去做对抗，吃叉加苏烈。Hero 还是接了，没有舞伴的家伙，艾琳。太可怜了吧！他们这个盾山艾琳的胜率是真高啊，差不多盾山艾琳打苏烈吃叉了。长城在100%的胜率。在他们的艾琳和盾山都是仅输过1局，是没有搭在一起的时候，分开的时候输的，就在一起的时候全赢了。TTG 拿到了苏烈，加上女娲，不知火舞，用火舞前期去限制一下女娲。九溪这个赛季的不知火舞拿的是比较少的，不过拿出来3把赢了2把。挑杯的时候他拿不知火舞还拿了5杀。5杀火舞的含金量在这摆着，就算是他在这个赛季拿的不多，他拿出来对于整个团队来说都是信心十足的。后续的班位上，黑肉处理掉了云鹰以及阿古朵，而 TTG 的话则是开班前排，一个狂铁，一个圆坦。黑肉这个阵容还是需要有前排的扎实度的。对。那他这把的话，前排夏侯或者大司命了。大司命可能要吃班位，果然，那就是夏侯盾了。黑肉的最后一班是关羽，盾山阵容还是要考虑把关羽搬掉。夏侯惇，那 TTG 这边在打野位置的选择，已经没有了阿古朵了。选那种前排型的打野的话，目前这个版本是都拼不过夏侯惇的，都是他的充电宝。主要厉害的2个坦野大司命和圆坦都没了。你外面其他坦野拼不过，感觉他们。像橘右京这样的刚才也用了，对，然后对面是不知火舞，你也爆出凯，就用拳头来打开。看看他最后加薪的选择是什么？不行就只能野合了，直接来进。你马上就能体会了。刚刚不才说过吗？那句话是怎么说来着？就是2个就是同位置熟练度都很高的话，其实选出来不一定能赢吧？因为这个赛季对面太了解你了。对，嘉兴的劲是拿了11把，赢了7把，打 A 组的比赛是100%胜率，他的劲输的都是打 S 组的队伍。那么洛城这边，他的劲在本赛季是仅输过1局，拿了4把，赢了3把。这种真的选出来，这火舞都不用去开了，就站在艾琳旁边准备拆火就好了。左边必须得开起来，不然的话全靠女娲一个人打伤害。所以这不是攻守异形了吗？攻守异形了，确实。跟第一把完全反过来了。是会这样啊，就是不管是 BO7还是 BO5的比赛，你第1局赢下来之后，你的士气正盛，这时候的主教练赛训组都会考虑给你在第2把拿的主动一些。但是感觉 Hero 这边这个打野和盾山太扎实了，还有一个后期边路夏洛特也是可以收割的一个点。夏洛特这局比赛在后期 TTG 没有人可以管得了他，因为全要去管艾琳。艾琳盾山，他前置的一个消耗拉扯还是 TTG 比较怕的。是的，他必须得害怕下状态，必须至少得花2、3个人去切吧，对，不一定能拿得下。差不多，你想打我的时候，我就要直接闪现去开你了，或者是进直接换位大招去锁了。那就看在被ban掉了关羽之后，萝卜的这手100%胜率的达摩，在这个赛季这一局比赛能不能帮助队伍创造局面了？因为你再多的人，苏烈其实没那么好开，苏烈是不好开，对吧？得绕，正面开始很难开到人。那就看你达摩能不能来好的一拳了。那一拳如果轰得好的话，能够打到，那就是效果不错。其实他的combo链如果接起来的话，还是很有画面的嘛。苏烈也好，达摩也好，任何一个人打先手，后续的人过来接 combo 都能够打出来。先手打得好，镜和女娲跟一套，然后吃叉再进场的话，收起来这个画面
很美。6-7，其实到了这个赛季的季后赛，看完了昨天比赛的，大家应该都知道，上半场的优势到底有多重要。你看昨天秦9上半场2-0开局，然后4、5局连打完了之后6、7局连打，这个对于秦9来说压力还是很大。但如果你要是想你是个落后的一方，你的压力可就更大了。所以在这种情况下，这一局 TDG 跟 Hero 还是要拼尽全力去拿，不像我们以往说的 BO7 的上半场，对吧？你这个2-1、1-2其实都无所谓的。来吧，让我们一起进入到双方的第2局。我是9瓶子，我是北京我小新，我是肌肉黄超。比赛开始。进直接去投篮了，好像没有人察觉得到，韩的这个位置拦的也很好。夏侯惇完全没有意识到。啊，这时候不之后看到了，已经来不及了。一个双层交完直接走了。啊！开局的嘉兴部署，这直接就3 buff 开了。这夏侯惇想要再去反进也进不了的。只能想办法出野区之后赚小野。下路是拿了个劣质。其实这么打的话会影响洛城的，因为洛城在这个赛季啊，他打野位的个人评分是排在了第2，然后他的这个个人评分第2是没有受到赛季后半程的连败影响的，就他在后半程连败的情况下，他还是有很好的下路动手，接推回，交闪现，2技能狙一下，将妖刀给拿下。这波控制技能衔接的太好了。哇，韩今天的这个表现啊，太让人意外了。3段 A 完，然后2技能接退回塔下，然后小雪补了个1技能，又控了2下。上局比赛他的鲁班大师拿到了 MVP， 这局比赛第一波击杀也是他创造的节奏，有苗头。这把2个核心已经非常舒服了，进加刺杀。而且像前面说到的 ，TD 这个阵容就是要去开艾琳盾山的。那这把对于黑肉这里来讲的话，艾琳盾山他俩的反应特别重要。就你面对到苏烈的闪现拍接2或者大闪，对你反应能不能跟得上？你反应跟不上的话，无论是苏烈还是达摩，都会很容易开到他俩。你只要躲掉了他的第一波先手，是的，你的反打他就吃不消了。那闪进来的达摩和苏烈就会一下子显得很开。上路坦然和萝卜，这个粉肉达摩有点刮不动。看达摩的大招拍到了一个很好的绕后，让他后草。达摩接闪击，直接控死，闪现都不让你交。上中野辅4个人瞬间抱在一起，将9系的不之后拿下。这苏烈玩的有点像鬼谷子。确实，神出鬼没啊！这神不知鬼不觉又来了。又出现了，拍一下定回去，女娲落地给矩阵，给个1技能推一下，给1炮。不过还好这波坦然有闪现啊，化险为夷了。有点像颠覆山啊，走到哪走到哪。再传下路，协防一波，保着吃个线，卡一下线，卡住。这4分钟不到，一个苏烈这么有画面。先看一下这波，本来是想卡兵的，卡墙边藏视野，闪现过来拍第3段，2技能顶2个，然后1技能控2下。其实他那个闪现出来敲那一下是有反应时间的，黑肉有，但他俩都没反应过来。那个视角还是比较难反应的，在手下面那个地方。因为他毕竟艾琳跟盾山都有闪嘛，对吧？你2个人，2技能中闪踢单杀了，再来一个2技能花蝶扇越塔单杀，而且还是越塔对位单杀。9系的不之后，我拿下了女娲。龙前这波对女娲击杀挺关键的。9系也开始发力了，给1狙，最终龙还是被洛城稳定控到。嘉欣想偷这个蓝，可能要百搭硬抢了。进去过来尝试一下，最终蓝被不之后拿到了，在9系的手中。
下半图，上半图岁月静好，跟我今天想的不一样。今天我以为他们俩会尝试改变一下策略，往上半图打一打。选的英雄容错率都挺高的，都挺难抓的。嗯，上波苏烈都推到中间了，都打不死这个夏洛特。是的，只能多少压他一点经济了。可能还是因为之前的那次交手嘛，就双方都不能放弃掉巴育图。看一下这局比赛，25个人看好了广州 TTG，12个人看好了南通黑热9进，反转了，要换塔了。TTG 这边阵容容错率还是比较低的，不能有太大的失误，要不然的话经济被打出去就不好打了。苏烈还2个2技没顶到，但逼了一个闪现出来。那这波还是舒服的，韩的这个苏烈只交了一个大招，没交闪，但是白青把闪交了，接下来他就可以考虑在下一波大招的时候尝试去开这个盾山了。躲到，能撤走，盾山没闪。阵容的主动性还是在 TTG 的手里的 ，TTG 他是主动开团的一方，他的阵容达摩、苏烈加上镜都能先手。黑肉这边的先手的话，就是有闪的盾山的2闪以及不知火舞了。前线效率还是左边要看一下。这苏烈又绕了一个位置，准备打红了。哦，这女娲漏的视野很妙啊，假设也走，没出来了，出来了。这波红区是同步刷新的，小雪的吃叉在打自己家的红。就反进蓝区吗？黑夏侯肉惇已经进得很深了。对，黑肉是把 TTG 从自家的红区赶了出来。其实这会儿进野区没那么好打呀 ，TTG 反而想跟你接这个时候。正面先动手了，盾山给2技能背，达摩被控在了原地，吃到了一套急火，直接冲进去一接大苏烈，再接大招拍到了2个人，不知后也给飞向老鹰，这回头给一个扇子，达摩要做闪现撤走，但是被夏侯惇大招竟然给锁死了。而在正面的苏烈没有人可以帮他点灯，嘉欣也只能回头卖掉韩。太脱节了这波。这2个人伤害也不够。是的，达摩这把也是出的漏啊，技能打满了还是伤害不够，没人能跟输出。这波如果能够协调一下让女娲跟伤害的话，还是有机会的。但是这波女娲没跟上。那一波要是3连控，对吧？再加个镜在那个地方的话，镜在那就随便杀了。如果是在河道位置打起来的话，倒还行。但达摩的话，他是被火舞盾山一波接力给带到了黑肉的红背，对，带到那个位置去了。这导致于他那个位置就不得不在那个地方把控制打出来，然后苏烈去跟他来一波 combo。就是罗波那个时候已经没辙了，他要么只能反打了。对他要么死，要么反打。不能让后想开啊，走侧面。知道现在带兵。女娲大招补远程补一个炮车兵，传过来跟着一起吃。现在苏烈是没有被动也没有闪现的，他还得小心一点。而黑肉这边如果开到他的话，是能够急火把他秒了。艾琳闪也是跟达摩同步的，这种局势其实还是艾琳输，都没闪的话。洛城顶在前头，大招直接压中。就现在洛城夏侯惇的经济虽然说比劲低不少，但是苏烈再不走要被急火。哇，这波火舞一扇子冒个头，直接把女娲闪现给逼出来了。中路的一塔在左右两边共同逼位的情况下，黑肉完成了推进。苏烈大招拍一下，突然叫闪现拉开距离，再合体退回去，换夏侯惇到前面去扛。劲没大了这波。夏侯惇还是很能扛的，再被顶回去还能扛。夏侯太难给兵甲继续打，还能输出，不之后进来现一套打出追的被动，队友赶紧点灯，点起来之后退回塔下。达摩过来一拳轰，但是轰的效果一般般，突然给个大招做了波掩护，不之后再踢了一脚。苏烈只能交闪后撤了。不过在这个位置的洛城还在打，这个团战打了快1分钟了，这夏侯惇的血量还有这么多。从夏侯开始，然后到最后夏侯还在那立着。经济不拉开的话，这夏侯惇很难处理的。就夏侯惇的经济，除了镜之外，他在整个 TTG 这边是能排到2号位的。是的，同等经济根本打不动双边，双边根本打不动夏侯惇。是的，而且你在打夏侯的时候，你还非常需要女娲的伤害，得给到夏侯去挂个重伤。但是就没人限制艾琳了。是的。
但我们看嘉欣的这出装，纯输出，宗师，必须得出纯输出了，这把不切艾琳很难打了。还有大力出奇迹。 10分钟龙团这个点上面，苏烈闪现第一时间还好不了，到时候只能看达摩。这个没选择带元气啊，直接2线一团了。红须有想法，进这时候过来的话是个绕后卫。这波苏烈没闪没被动，其实很难站住正面的。正面不好动手，但达摩有一闪大的。就看达摩后续能不能踢到艾琳吧。不过白青不给嘉欣任何机会啊，他把中右草站住了。 所以镜只能绕到正面来。这波要策划，哎，想开火舞了，踢火舞没踢到，没踢到，闪现交完了。那这个龙就要直接给了。对，这个位置苏烈还要硬顶的话，可能要被留了。但 Hero 是想要打团的，这个龙一直保留着血线没有下去。我感觉这波 Hero 完全没有必要再去逼这波团了，他刚刚的龙的血量已经进整杀线了。就是看 TTG 在红贝那个位置，就是河道位置队友是能跟的，所以选择在红贝先去留你一手。毕竟你达摩没闪，苏烈没闪，想开我这个艾琳是开不到的。对，想打一波吧。他要么就是想打团，或者就是这个红不想给你，就他不是那种出选择题，你要么拿红，要么跟我打团的这种逻辑，他就是什么都不想给你。在 Hero 的视角，这个暴君 TTG 他是争不了的。对的。 中二推手，下路也能逼一手，下路2塔也推掉。现在苏烈在正面就很被动，想开也开不到，想扛也扛不太住。现在，洛城拿到个夏侯惇之后的这个心率太低了，跟上一把的小雪玩虞姬的心率一样。你别说啊，这把赤煞心率上来了，他玩虞姬的心率跟赤煞心率不一样啊。这毕竟是赤煞还是一个战士，大招一开应该要160了，加了100是吗？至少得加个60吧。你说上一局吗？上一局到这一局开个大就加了100了吗？这真的藏不住啊！哦，看到镜了，直接大招。镜很脆的。这个镜进场，如果要是被不知火舞盯到了一套技能，这镜也差不多了。空照就被秒了。蓝区，黑肉继续掌控。现在先手感觉只能交给萝卜的达摩了。赤煞很难先手的。然后 TTG 这个阵容，他想要靠女娲翻盘也没有那么简单，因为这把对面是个盾山，他可以用大招顶你大顶大，你的女娲团战少个大就不好打。手高地只能反打。但如果你要是出来打团的话，我们刚刚一直在强调的这个夏洛特，你该怎么办？坦然，现在还差1件装备吧，就要神装了，苍穹加反甲。这种经济收割团也是随便发挥的。就等艾琳拿完 buff， 直接顺一波3线。这个高地的话，线控的好是可以掉一座的。你说坦这个出装啊，小雪遇到他都头疼，完全打不过。魔抗都不出，就是要跟你镜和那个赤煞打。就是给你上野盯死了。艾琳直接出了个复活甲，太稳了，被苏烈打一套。今天其实前2把药刀还是给了针对很多的嘛，没拍到，一波激活打出被动，再杀掉一次，苏烈倒地，而这波赤煞进场配合达摩一波 combo， 看伤害够不够，一炮有复活甲就能站起来，不过不知火也残了，还是被剑道群星给收掉，而站起来之后也被击杀，不过小雪也阵亡了，萝卜也倒地之后，剩下赫兹和嘉欣2人。看赫兹们走不了了，被拍起来，最终被洛城一个普攻拿下。进再换位，清掉了中路的龙兵，不过下路还有2个龙兵。嘉欣面对的是 Hero 的3个人的压制，3打1。Hero 顺着兵线稳步前进，只要能够盯好嘉欣，就能够推掉水晶。大招锁到了，进这波换位开大，还想要去清这个兵线很困难，再跟上盾山的一个飞，一波团灭 TTG 之后拿下比赛，让我们恭喜南通 Hero 9进。1比1打平。
最后一波画面当中的妖刀的艾琳，她相当于吃了4个人集火。对。